对于一台用了3年的 iPhone 13 Pro， 换块电池到底还能再战多久？粉丝描述这台手机已经陪伴他3年了，这段时间才发现电池效率已经快低于了80%了。手机突然掉电异常，而且还伴随着发热卡顿的现象，无意间刷到我们4G 微风更换电池的服务，全国4000多家门店。他在视频左下角团了一张换电池的优惠券，找到了距离最近的4G 微风门店进行更换。今天我们来给这台3年前的 iPhone 13 Pro 更换后玻璃还有电池。换电池的方案，我们推出的是600油品离心环大容量电池，比原机电池容量还有所提升，恢复手机的续航，让您的爱机重获新生。接下来就请小伙伴们慢慢欣赏整备3年前的13 Pro 全部过程。如果您的手机电池续航也不行了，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链接，可以查看换电池的价格，购买以后即可到店更换。我们提供高标准精细化的操作流程，面对面的透明化维修，让您修得安心，也用得放心。